告诉你没啥事儿，别出门，别出门，就是不听。这下好了，直接给你冻成标本了。Next， 哎呦，好凉快哟，好大的风啊，好大的雨。Next， Next， 听见你说朝阳起舞。 Next， 前面我刚城管又到乌鲁木齐第一次来啊，没想到有这么冷，哎，冻死嬷嬷了，哎呦我的。Next， Next， 完犊子了！慢点慢点。 Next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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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不过我吧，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。追不上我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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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Next， 那个油跟那个毛，就这样的。动手高它不一会儿就不冷。开水，开水。来，我拿的越容先吃先放。你们看这水都差不多。看这漂亮，搁这里就凉了，很热的。Next， Next， 都看一下啊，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坐便，因为冬天呢非常冷，坐在这上面呢就不会冻屁股，非常的暖。Next， Next， 车被冻了，别着急，你准备个锤子，大锤80，小锤40，那越敲越有劲儿啊。Next， 东北长春最冷的一天啊，零下27度，日常10公里打卡结束，祝大家春节快乐。Next， 说那冬天有多冷，南方的朋友也许都不信，看到没？早上醒来一睁眼，车冻上了，上班去不了了，嘿嘿，继续睡。Next， 打在冰面上，看看这鸡蛋会发生什么变化。来，现在就开始。已经有变化了，青已经变白了哈。蛋清变白了，然后蛋黄的颜色也在变。看这头，听到了吗？你听啪啪直响。 Next， Next， 就这天儿，能出来见面的那都是生死之交，能出来工作的那都是亡命之徒，能出来约会的那都是真爱呀。那太阳还能叫太阳吗？那根本就是冰箱里的灯。 Next， 东北多冷，这大鹅都粘到水盆上了，看，正在给它冲毛治疗。来人啊，救救！我不想进铁锅。 Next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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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야, 여기 지금 어쨌지 그런 식으로
Next. 我说啥来着？我说啥来着？我说点卡点儿，你给我降啊 ！Next。粘上了吧？行了吗？啊，你出来了。Next。那不就伸手就来呀？春季里开花，14、5、6，6月6看不错了。哎呀，真没想到你唱了这么几十年，还是这个老生老调。Next。温馨提示啊，空房子不搁家住的，冬天一定要看好自来水。牙铁屯王大夫家。Next。想来看东北大雪景啊，来吧，到位吧，雪也到位了，全部到位。这大雪，风嗷嗷的。Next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最简单的烹饪方式。Next。Next。耗子，出门都没带脑袋，这一看就不是咱东北耗子。大冬天。Next。Next。我给来这个，这人其实那个可不是吗？哎呦我的妈！Next。的朋友都看一下啊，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坐便，因为冬天呢非常冷，坐在这上面呢就不会冻屁股，非常的暖。Next。寒风敲打窗前。Next。这牧羊犬都被冻成羊了，但唯一好地方就是成功混入内部。羊村投来的目光，明显杨都感觉到了这个内鬼。这嘴巴还真有点像，不敢相信自己的阳精。不冷，看不见，企鹅都嘚瑟了。哎妈呀，真冷。Next。就这天儿，能出来见面的那都是生死之交，能出来工作的那都是亡命之徒，能出来约会的那都是真爱呀。Next。Next。你们看看我们东北天有多冷啊！我现在煮点面条，搁外边凉快一会儿。这还咋吃吧？你说这还咋吃？ Next。山脚，定做的是吗？那这个衣服做下多少钱？哎呀妈呀 ！Next。这他妈，这整个大冰礼物是怎么整的？这它漏了没漏哎 ！Next。Next。这都是谁家车？自己能认出来不 ？Next。哦，天空不作美。 我躺在床上睡。Next。Next。哎呀我的天！大东北，你这么包的啥玩意儿不冻死啊？瞅瞅这猪。Next。 Next。哥呀，摘啥样了？
舌头粘铁上了。Next. Next， 看我身后的衣服你就知道了，这是刚洗不到10分钟的衣服，看这裤子冻的都能站起来了，这是刚刚的硬，衣服上都结满了霜花，还有冰溜子。这个时候你就不能用力的掰它，因为你要是太用力的话，它就会断掉。我敢保证，如果你要能来东北农村住上半个月的话，你一定会改掉边上厕所边玩手机的不良习惯，因为 Next。下雪有多冷？我以为就是商家乐搞我，给我发了一罐雪，就是放了1下午左右，然后它自己就化开了，让它自己冷静一会儿它就好了。Next。哎呀，快看太原的这天气！哎呦我去！我去。Next。猫的地儿啊，你猫的地儿，一手小网子里去。给大家看看东北的冬天有多厉害。Next。这个冬天都特别寒冷，我醒来太阳已喝醉。Next。Next。在东北，脑瓜上霜可以理解，那屁股上霜是因为啥呢？因为啥呀？太能看出来了。Next。Next。圆圆的脑袋。Next。